那特别多啊，所以要不断的啊，又做药师法门。那相对我们盐水药师道场啊，就是遵守这个使命了、啊。希望你家里能够啊，像我们师父都做了很多的小房子啊，小房子里面有一个六字大明咒，希望众生看到六字大明咒马上得解脱。所以在这个小房子里面啊，如果你愿意的话。去申请一个，然后放在你家里外面，然后每天用个24小时的药师环，啊，布施药，啊，这边就是药师道场，你家里也是药师道场。那相对的，你常时布施药的时候，你就有药师佛的力量，啊，一个生病人看到你，你说我把我啊做药师，啊，实施药师呀，药师咒，我是说啊布施药的功德回向这个病人，啊，他原先要啊业障可能要100天才会消除，那让你一回向。因为你累积了很多资粮，那相对一回向，那你业障可能10天、20天就好了，业障病就消除了。就好比有一个人，他到阎罗王那边已经往生了，然后他原先活的时候，他的朋友里面有很积极在诵地藏经的，那这个阎罗王说，你在世间有一个很会修行的你的朋友，他常在念地藏经，如果你要。还寿继续回去还阳继续活着，那我放你回去，你跟他讲说，如果他愿意借你3部地藏经，你就可以继续还阳，然后把以前造的恶业可以消除，那真的，那相对的这个人又还阳回来，然后马上跟那个朋友讲说，阎罗王叫我向你借3部地藏经呢、啊。因为我需要你3部地藏经的力量，那我先还阳，然后累积福报资粮，不然我的命已经往生了，如果你没有借我，我就没办法再活下去了。然后这个朋友说，好，我3部地藏经的功德先借你，你要记得还我，你要记得还我。所以平常累积资粮重不重要？很重要啊！你也帮助到你所要帮助的人，那以前都是发生的公案啊，所以这个人还阳回来就赶快跟他朋友说，3部地藏经先借我，不然我活不下去了啊，我要被拖去审判了，一样的道理。所以希望大家累积这个所有资粮，就希望为了帮助众生。好啊，养成习惯啊，每天如果可以的话，药师法门很简单。我常听我们二弟在办事情呢、他如果一个生病人问他，他不会叫你念太多了，他说每天7遍药师咒，药师咒加持你要吃的药，然后如果这个人都没有学佛，他说7遍药师咒没办法念药师佛名号，念7遍，然后加持药加持水这样喝，这样有没有用？有用啊！因为药师佛是要满众生现世的愿，你求什么满你愿啊，所以养成习惯啊，养成7遍啊，每天7遍不间断，加持你每天喝的那一瓶水，然后喝到一点点再加持啊，加满，每天是念到真的有感应啊，因为如果有生病人，就你用一点水给他稀释之后给人家喝，或许都好了，所以一直加持来一起念药师观，你真有我们念3遍。南无波切佛地比萨斯曲多比留地波那波恨那舍耶丹他曲多耶安那诃帝三藐三菩提那智他唵比萨斯比萨斯比萨斯三波揭谛娑诃南无波切佛地比萨斯曲多比留波那波恨那舍耶丹他曲多耶安那诃帝三藐三菩提那智他唵比萨斯比萨斯比萨斯三波揭谛娑诃南无波切佛地比萨斯曲多比留摩那波恨那舍耶丹他揭多耶安那诃帝三藐三菩提那智他唵毗沙斯毗沙斯毗沙斯三摩揭谛娑诃。好，翻过来回向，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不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好，那我们要开始，时间的关系，我们要开始来传戒。第一条不杀生戒，汝等一日一夜不杀生，能持佛？能持。所以刚才讲的不杀生相对的，就是长期的放生因为有人杀就这些动物就遭殃。如果有人不杀相对的动物就不会被杀，那你就不用也不是说叫你不用救因为世间不杀生的几率等于不可能。因为之前有贪嗔痴就有烦恼，就有习气就有人要遭殃所以佛也是预言人的人寿会减到10岁
那减到十岁啊，所以人吃人的世界会发生。但是现在科学家就在试实验能接受的宽度能不能接受？他们把基因改造把人呢、打动物的基因在人的胚胎里面，然后生出来的人可能有大象的鼻子，因为把大象的基因打在你的身上然后把动物打人的胚胎，然后可能生出一个美人鱼，人的身体鱼的尾巴，所以公布的时候看这种接受度好不好相对的，如果有人说也不错啊，到最后这个世界就天下大乱因为动物人不人，动物不动物了，不像动物了，所以已经这些科学家现在乱改造基因就是很可怕的。然后也有很多的这些预言预言修行修很好的预言的人相对的，他讲了以后的人身上都有很多的机器以后呢。耳朵就像机器一样我不用再拿手机了，直接给你装一个频率，可以发射的这样所以身上的很多器官都变成机器改造所以所有的器官里面都有很多机器，像现在有胖布那血通不过去，血管堵塞，用拿一个像胖布一样，那你可以打通所以身上装了很多机器，所以人也像机器人一样所以越来越没有人性真的是这样，所以后面的世界会越来越糟糕因为末法了佛讲100年减一岁，现在平均寿命是74岁75岁所以100年减一岁，减到人寿剩下10岁的时候，人吃人的是罪人吃人不是人吃人，是动物吃人动物会来吃人人的寿命很矮3岁就会生小孩3岁就生小孩然后寿命只能活到10岁就死掉了，所以这个世界会很乱变成动物吃人的世界出来了所以很可怕了，所以尽量的我们现在已经学佛，赶快发愿求出离要到极乐世界然后或许等弥勒菩萨诞生世间的时候再来度众生也可以因为这个世界越来越糟糕，但是一样了，动物里面有动物王，因为这些菩萨不舍众生还是会继续再来，所以绝对不要犯杀生戒不杀生的人生生世世不会脱身在战争的地方，哪怕你今天发愿一天吃素，你今天就没有刀兵劫不要说如果你没有发这个愿我每天要吃素，相对的你今天走路可能就有一个喝醉酒了给你撞死了，也算刀兵劫不小心吸毒的人拿刀子就给你砍死了，也是刀兵劫所以这个很可怕的，因为你没有发愿吃素，你身上还有杀生的基因所以这个身上什么基因是你自己种下去的，就好比一个老师一直骂人，骂学生笨笨的时候你身上就种了一个基因，所以生是小孩的时候自然就是感召你骂这个小孩这个学生笨得像猪一样，你就感召一个猪来投胎所以很多人两个人是高材生都是老师，生出来一个小孩是笨笨的，为什么？因为他身上都种了很多的骂人的基因，骂人家笨笨得跟猪一样，所以感召一个猪来投胎猪的业障消除了来投胎，所以猪在动物里面坐太久了，来刚来投胎脑筋还没办法像人家那么灵活，就是跟真的很笨所以这个真实的所以很多人修到有神通之后，看到一个小孩子是人的样子，但是他的影子是动物因为动物来投胎动物来投胎所以这个世界真的无奇不有所以要改造自己的基因，从你现在开始不要口造恶业，身造恶业是意贪嗔痴造恶业绝对不行了要随时意念你的身口意第二个不偷盗戒，无论一日一夜不偷盗，能持佛能持，相对的不偷盗你要常行布施，不偷盗人不会贫穷，那当加上布施你才会大富大贵第三个不淫欲戒，不等一日一夜不淫欲，能持佛能持现在因为淫欲在欧美很泛滥，到最后现在小孩子一出生，现在同性恋的多不多？同性恋的很多，为什么？犯淫欲乱搞到最后性向错乱
然后啊，小孩子啊，小孩子从国小就有同性恋了，啊，真的是这样啊。所以啊，如果你乱来，相对的你家庭不会美满啊，现在家庭已经破碎了。那我地藏经也讲得很清楚啊，婚前性行为，婚后又外遇人，这种人永远没有钱，因为有一种损耗鬼会找他，把你的钱都全部亏完，让你撞车，让你生病，所有钱都花完，因为你犯淫欲啊，尤其这些世间人。去拍不好的 A 片，那些让残害这些后面的人，到最后这些人的果报真的很惨的，要到世间都没有这种不好的骗子之后，这人才会离开地狱所以这个是很痛苦的事情，所以绝不能犯淫欲第四个，不妄语句，如等一日一月不妄语，能持佛？能持。相对的口要守好口要守好，不能大妄语你。看不到了，说你看到然后大妄语说你是某一尊佛来投胎现在都自称佛了没有学到那个阶段，绝不能讲佛也不会说他是佛所以要自己去判断这个人如果这个上师没有持戒你要考虑看看要不要跟着他学所以这个上师还在吃肉吃肉人没有悲心，你要考虑你要不要跟他学。末法时代以戒为师要判断这个上师有没有戒很重要所以要自己去衡量。第五个，不饮酒戒，如等一日一夜不饮酒，能持佛？能持。不喝酒也相对的头脑好喝酒三十六种过失那相对的在藏传里面讲的藏传佛教他们讲，如果喝酒人五百次断手，然后五百次当罗刹鬼，喝这些还有些不好的血过生活，五百次当狗五百次当罗刹鬼，五百次当疯子五百次当疯子因为你喝酒伤害你的脑筋，到最后你看喝酒的过失那么大，所以尽量的绝对不能喝酒。人家喝酒你就喝茶就好了不见得一定要喝酒才能谈生意所以要改过来来翻过来。第六，梨花香璎珞香油涂身戒，如等一日一夜梨花香璎珞香油涂身，能持佛？能持。今天不要用香皂洗澡，或者是所以的沐浴乳有香味的都不要拿那些没有香味的沐浴乳看有没有就可以，不然就是等尽量养成习惯了如果你今天受戒，如果没有流什么大流什么汗，尽量养成明天早上再洗澡，因为我们身上都有小虫你在洗澡的时候有时候就等于杀生了所以这些老和尚都规定了一般的出家人都是早上洗澡了会比较好，对胃也比较好，所以早上洗澡更有精神。所以如果你是今天受戒如果可以的话养成习惯，那我明天早上再洗，如果没有办法流很多汗用海盐或是水冲一冲就好所以这个不要拿香皂洗澡。第七，离高圣床上坐，即坐舱寂乐，故往观地界。如等一日一夜离高圣床上坐，即坐舱寂乐，故往观地界，能持佛？能持。今天如果结婚了，要分床睡，然后不要坐这个好的沙发椅的，躺好的床如果是一个人的，不能睡双人床然后好的沙发椅都不要去躺，种种都打地铺睡。然后也不要看电视、唱歌、跳舞，打玩手机都不要，这各种游戏都要停止，有人打高尔夫球、打电动玩具，各种游戏全部要停止，然后今天来一日一夜，念佛、持咒、诵经典、看经典、听经、听闻佛法，这样会更好，所以要精进用功。第八个，离非时时戒，如等一日一夜离非时时，能持佛？能持。就是过午不食所以能够守持这一条就进阿罗汉住解脱道的阿罗汉。如果你为了众生受这一条用菩提心来受功德不可思议超过六十劫的功德，所以有如出家人一日一夜两百万劫的福报所以尽量的用各种大乘心来受戒。好，那我们现在要来发愿这八条如果严守一日一夜因为很多人没办法出家，那佛就开许这个戒叫八关斋戒法这个法一日一夜的法，让所有在家居士能够受相对的就是一日一夜出家的功德，所以尽量把它守好好。